微博现在过得很惨，微博去年的利润只有8556万美元，下跌了80%，收入呢也只有18.36亿，跌幅为19%。实际上，微博的利润下滑不是从今年开始的，它已经连续下跌5年了，从2018年开始，收入几乎就没有什么增长过，而且利润呢也在逐渐下滑，现在更是滑到了盈亏的边缘。从年报上来看呢，利润下滑的主要原因呢就是广告主的减少。2018年呢，微博的广告主数是290万，2019年呢减少到240万，2020年呢160万，到2021年就只剩100万了。每年下降50万个，而这5年以来呢，运营成本它就一点没减啊，占整个营收的比例啊，竟然从60%还上升了10个点。微博呢，作为国内曾经的社交之王啊，曾经对比国民应用推特的，现在怎么衰落成这样子了？毫无疑问呢，是短视频占用了大家的社交时间，大家刷微博的时间也就少了。实际上，除了微信之外啊，所有的社交软件的用户市场下滑都非常的明显。当然微博也意识到了这个问题啊，它也并不是啥也没干。2013年呢上线了秒拍，2016年的一直播，2017年的微博故事，爱动小视频，但是可惜了，一个都没做成。就算有短视频的冲击，那推特人家活得也很好啊，为什么推特还可以而且营收年年增长呢？我觉得呢，首先一个就是微博的内容过于单一了啊，饭圈文化太过明显，占用了太多的流量，而且内容呢缺少深度。对微博而言呢，娱乐圈呢打开了它变现的捷径，但也堵住了向其他方向发展的机会。所以说呢，时间拉得越长呢，那么单一生态的劣势也就越突出了。粉丝饭圈化，饭圈狂热化，而且是疯狂的刷单注水啊，然后操纵热搜，这也使得微博的生态体系呢进入了恶性循环。除了短视频挤压了它的时间以外呢，还有一个问题呢，就是微博呢离钱太远，互联网广告呢应该是越来越靠近交易的环节，离钱太远了以后呢，品牌广告效果不好。因为互联网都普及10年了，大家对互联网广告都有免疫力了，90%的广告都看也不看就划走了，在脑子里都不会留下一丁点的印象。所以呢，就只有强交易性质的商业广告呢才有可能被转化。这一点呢，从亚马逊的广告越来越强，谷歌的广告呢节节败退也能看得出来。通过点击广告进行交易，没减少一个步骤，那收入的差别就天翻地覆了。所以说呢，微博除非被阿里全资收购，否则太强悍的流量也很难变现。未来怎么办呢？在财务上降本增效了，而在业务上呢，需要寻找新的成长曲线。看微博的动作呢，是要搞社交电商了。前不久呢，他就增持了个上市公司叫天下秀，现在呢已经是天下秀的第一大股东了。天下秀是干什么呢？就是红人带货的直播公司。抖音